做愉快事。跳跃去放肆，念念如像有事。喐一喐手指，变成趣事。你攞除咗我杯咖啡。我整啊，隔篱墙揾咗个靓女帮手。不如上嚟坐阵。佢话单身狗嘅男人老狗都有份中奖喎。即使是最日常的生活，男人都有机会揀中 HPV， 增加患上相关头颈癌的风险。你听到的男人都关事的。你的选择可以主宰自己和身边人的健康。做男人要懂得预防 HPV 和头颈癌。来中招那个不是我，就是你那个仔。